会连这个都有听过？前奏没听过。啊，我赢了。嗯？我赢了。然后。我家大雨刚停的夜晚。向左转，然后目的地即在您的左手边。经过一个又一个橱窗，只想等天亮。面对就要失去的爱情，有一点释怀，有一点彷徨。最怕的其实是孤单。Civic 还好。听起来不太对哦，你不要因为这样 子,、喔、這樣子就再往前了、喔、不要松油门、喔、不要松刹车、喔、我会松油门啊，我不会松刹车。但还是改过的 Civic 也不是很好，很违意的，没有吧，原厂的、啊、原厂的没有的，对，看起来就像改过，好像没有，这个唯一看起来就像改的，因为对，因为五门的那个它有尾翼、哦、然后它新改款之后就变没有尾翼，嗯哼，哎呦，它可能有想要尾翼，四系就这里啊，目的地在您的左手边、这边就是停车格，但应该没有尾翼，单行道，对，单行道，我还有停车场，哪里，右手边不是停车场，那就停啊，有就停车，可不是停车场，就要转出来吗？糟糕，不让你们走，他不让我走，哇，卡住了，哇。没有要转到我是可是左转还右转吗？好像是左转，是不是？专家都要转，撞了小心。我以为他要停。你要停那个吗？绿川绿川东京在哪里？绿川东街前面右转，前面右转，对，东街右转。这里右转，这里右转。